马来西亚金马伦高原，发现大自然的精灵之境。在这片环境优美的露营地，身处山谷间，被清新的空气和郁郁葱葱的树木所环绕。清晨，伴随着远处鸟的歌唱，迎着朝霞的微光，你将迎接一天的美好。白天，漫步于崎岖山径，探索着神秘的森林，与大自然亲密接触。夜晚，天空璀璨星辰，点缀着你的梦境，与摇曳的篝火相伴，感受着岁月静好。金马伦露营地不仅是一处暂时的落脚处，更是心灵回归自然的静谧之所。我在诗的尽头露营，时光随风悠扬。仿佛白衣红马，梦想辽阔萧瑟，那些溜走的旧时光，原来在这安了家。吹来小雨捧茶，轻落几瓣繁华，朵朵芬芳的心里花。忽然明亮了，哈哈，不用紧，做白老鼠。有形状了，差不多15分钟了，哇，终于成型了。这个是我们今晚的中央厨房，已经盖好的。欢迎来到好朋友露营集会，在这个特别的元宵节，让我们一起探索大自然，畅享有益的温暖。精心准备了一系列的活动和惊喜，让我们一起度过一个难忘的时光。让我们一起在这个露营集会上创造美好的回忆，分享无尽的快乐与友情，期待与你们相聚。这里阿公啊，哇，麻辣韩国，哦，意大利面。探索金马伦，与大自然亲密接触，在这片美丽的风景中，让我们与星空相伴，与树林共舞。从清晨的鸟鸣中唤醒，到傍晚的篝火晚会，金马伦露营将成为您难忘的户外之旅。立即预定您的露营之旅，开启一段与自然的深度连接。八条 ，OK。八条的。哇！在都喝完啦？快喝完啦！喝完就。你不走这边来唱了呀？我啊，快唱！嘿，评判员未来个菜鸟鸟啊！啊，不是啊，这个麻辣辣，哪里要烫来吃啊？已经完了麻辣，没有麻辣了。还有辣吗？现在？哪里可以发生那个香味？来，可以。好，有一二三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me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啊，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。看不到你。今天。
汤头，收到。喝捞遍地黄金，收到。哇，招生贵子啊！蒹葭苍苍蒹葭。